好，各位嘉宾，各位老师们、同学们，非常高兴，欢迎各位来参加这一次演讲。那么我们文化中心呢是一个跨学科的研究中心，那么一直是对一些跨学科的问题有兴趣，并且是想要跟大家分享我们这方面的一些最新的研究成果。我们曾经就是提了一个题目出来，认为是一个跨学科研究的非常有意思的一个题目，这就是民族主义啊。那么我们曾经是请过 Gayatri Spivak 来讲一个就是亚洲的那个概念啊，他把这个亚洲这个概念是多元化复杂化了。另外呢，我们曾经办过一次讲坛呢，是请张浩教授、陈来教授、李泽厚教授和刘在富教授来谈这个民族问题。接着呢，我们又曾经请过孙隆基先生来谈这个民族中国民族的特性的问题然后呢，我们去年请过龙应台教授来谈这个民主实践和民族的问题。接着呢，又办过一次呢，是由陶杰、梁文道、邵善波和长猫谈这个民主、民族和文化认同的问题。那么每次呢，观众的反应都非常的热烈，所以我们这一次呢，也非常高兴能够请到沈志华教授来跟我们谈这个毛泽东和赫鲁晓夫的问题。那么我相信这个问题呢，也牵涉到民族主义和这个国际主义之间的这个矛盾等等的问题。那么因为我本人是学文学的，所以我们就特别请我们的历史教授王新阳教授来介绍沈志华教授。谢谢于教授。其实于教授已经讲得很好很多了，我再讲恐怕就有点重复了。不过今天我们还是很高兴请来沈教授。沈教授呢是华东师范大学历史系的教授，国际冷战史研究中心的主任，北京大学历史系的兼职教授和香港中文大学的名誉研究员。今天我们发现来了很多年轻的朋友，很多我想90%以上并不是我们文学院的老师和同学，好多工学院、理学院，这说明大家对这个文科的东西还是有一些兴趣。这个毛泽东，年轻的朋友大概听过毛泽东这3个字啊，这个对中国历史影响很大的。赫鲁晓夫也可能不是很熟悉，这2个人呢是世界上2个最大的共产党的头目，他们怎么不太对吗？那么沈教授呢，正好是研究这2个，包括整个冷战时期共产党的历史，还有这2个人的。我想我们有很多有兴趣的问题，今天从沈教授的讲话里一定能够得到很多收获，很多新的启发。我就不多说了，我们来欢迎沈教授。我今天讲的题目呢是这个中苏分裂它的表现和原因。无论从政治上讲还是从历史上讲，这个中苏分裂都是个谜。去年10月呢，我就到美国开过一个会，是美国国防就是国家情报委员会和中央情报局他开了个会。什么会呢？因为去年10月他把这个一大批中央情报局的档案解密了。这批档案讲的是什么呢？是1948年到1976年美国中央情报局对中国形势的评估和预测。我负责呢就是评估它58年到62年这段。我看完这个材料以后，那次会那个谁呀，基辛格他们都去了很多中央情报局局长，什么911委员会的副主席，我就做了一个发言。当然中央情报局这帮人很聪明所以他们有很多判断是准确的，但是有一个问题上，这个犯了很大的错误，就是对中苏关系的评估。从1958年到1962年，这个中央情报局的每年都有这个对中苏关系的观察和他的预测，他们都认为中苏不可能分裂。
1960年，这个苏联专家已经公开撤退，全部都撤出中国了。中央情报局仍然认为，这只是中苏这个他们之间有一定的矛盾，或者发生了一定的分歧。但是呢，一旦到这种矛盾和分歧影响到这个同盟的共同利益的时候，他们都会双方会各自调整自己的政策。为什么呢？他做了这么一个分析，他认为呢，中苏啊这个理念是一致的，因为他们都信仰这个共产主义，都信仰这个追求社会主义，理论上是一致的，都是讲究马克思主义，敌人也是一致的，全是美国人，所以中苏不可能分裂，分裂是两败俱伤的一个事情。但是中苏确实就是分裂啊。那么为什么中苏分裂？过去过去呢有两个答案啊，一个是中共中央的一个解释啊，这就是中苏大论战的时候就这么解释的，而且到现在为止，有很多大陆的学者还坚持这种看法。什么呢？就是这个毛泽东和赫鲁晓夫呢，他们执行的是不同的这个政治路线。毛认为赫鲁晓夫变修了，他是修正主义了，所以要跟他分开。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呢？苏共20大。这是从1963年开始的一种说法，一直坚持到现在。这个说法有一个根本的错误，就是违背了事实。因为苏共20大和当时中共8大的路线是完全一致的。这个有几个论点是不能成立的。第一，讲这个苏联那会儿嘛，是这个搞这个3合1少，这个就是和平共处和就是说社会主义国家和资本主义国家要和平共处、和平竞赛、和平过渡。中国不是，说毛泽东提倡是要革命啊，要跟美国人斗，这是一种。这个呢，当时这个实际的情况是，在56年10月以前，就波匈事件发生以前，毛泽东和周恩来执行的政策跟苏联是完全一致的。举个例子，就是日内瓦会议，最近中国外交部的这个档案馆都开放了，开放到55年，其中就所有这个日内瓦会议的档案都有。它包括什么呢？就包括周恩来在会下和这个法国人、英国人的谈判，以及呢和越南人的谈判。就当时这件事儿，中国就执行了一个逼迫越南跟那个法国人和谈，签订了17度线这个协定。所以后来越南人为什么那么恨中国人？就这是一个很主要的原因啊。那么当时这个事儿实际上是中国跟苏联商量好的，就中国不愿意在越南再打一场朝鲜战争了，他承受不了了。所以当时整个从外交路线上是一致的。第二，那么还有一种说法呢，讲这个毛提出了就是10大关系，那会儿做了个报告嘛，这个很有名的。就现在史学界一般都认为10大关系是毛泽东提出了一个中国要走自己的路，我不再走苏联的路了。这又是一个神话。你要是稍微细心一点，你把这个10大关系这个报告和赫鲁晓夫在苏共20大的政治报告做个对比，完全一样。赫鲁晓夫在前，他在后。他是不是抄的，这我不敢保证，但是内容真的都是一样的。中央和地方的关系要调动地方积极性，苏联也是这样做，毛也是这么说的。这个积累和消费的关系要减少积累，提高人民生活水平，这个也是一样的。就包括这个沿海和内地的关系问题，只不过苏联提的是欧洲部分和远东部分的关系，完全一样。而且在苏共20大之前，当时李富春就到莫斯科开过一个会，就是这个苏联召集的这个
京沪会成员国的会议，其中就讲到了斯大林经济模式的一些弊病，啊，提出来要修改、要改变，啊，所以毛泽东看到的问题是苏共中央已经看到的问题，他所要改变的是苏联正在改变的东西，也没有什么矛盾，也没有什么分歧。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对斯大林的看法。这个长期以来就有个误会，认为毛泽东反对批判斯大林，其实不然。批判斯大林，毛泽东高兴的不得了。我现在看了1956年，其实是1955年10月，一直到1958年，毛泽东和这个赫鲁晓夫也好，是和苏联大使，大概有10几个这个谈话记录。毛泽东大体上讲的话题都是这样子的，说这个斯大林呐没干过什么好事儿，啊，就隶属从这个1927年大革命开始，大革命的时候就是怎么这个中国的投降路线，这个陈独秀什么他就有一份儿，然后到抗战的时候逼着我去跟日本人硬拼，啊，这个解放战争的时候这个不跟共产党打交道，去非找蒋介石，啊，这个讲完了就一直讲到这个莫斯科，啊，这冷落我，啊，他不是在莫斯科待了3个月，啊，这气得够呛。你给人的感觉，你这些档案将来你们都可以看，我已经都翻成中文了，你可以看看，给你一种感觉就是，他被压抑了好多年以后，好不容易翻过身来了。嗨，你去看这个毛泽东是个什么人？那顶天立地的一个人物，但是斯大林在他头上。你看这个就是我最近在台湾出了3本关于朝鲜战争的俄国档案。这个毛泽东啊给这个斯大林写的那个电报，如果把这名字盖住，你绝对想不到这是毛泽东写的。那个低三下四，这个卑躬屈膝，那个劲头大了，啊，这个任何一件小事啊，我们现在缺飞机，怎么样？什么这个斯大林同志，您看您能不能给我们提供点飞机？这个要跟美国人谈判了，哎呀，是我们这个无法掌握这个谈判的进度，是不是您亲自来指挥这次谈判？等等等等。显然那会儿呢，毛是有求于斯大林，所以他做了种种这种就是特别有伤他自己内心的这种举动。好，斯大林死了。斯大林死了呢，毛呢，他后来跟赫鲁晓夫说了这么一句话，他说啊，我们早就想批他，但是呢，我们不能批。现在你们苏联人自己批了，很好。哎，他说如果他不是有一句名言嘛，叫是这个批判斯大林叫搬了石头捅了篓子，啊。搬开了石头什么？搬开了压在他脑袋上的和中国共产党脑袋上的一块大石头。所以他57年的时候曾经跟赫鲁晓夫说过这话，他说要不是你扳倒斯大林呢，谁敢呢？他说正是因为你们批了斯大林，我们现在可以自由自在的说话了，我心里话多了去了。所以，但是他反什么呢？其实他反对的是一般的批判个人崇拜。所以到56年10月份的时候，他又讲了这个话：个人崇拜原则上讲是没错，因为社会主义它就得有个头。哎，个人崇拜呢是要批判那个错误的个人崇拜，这个正确的个人崇拜这不能批。这就到了文化大革命，他就是这么说的。每个班都得有个班长啊，这班长要是错了，你不能崇拜他；这班长要对了，你必须跟着他，就跟着我。所以现在看起来，苏共20大跟中共的这个8大的路线没有什么区别，啊，所以这个神话咱们就讲过去。第二个神话说中苏分裂是因为这个长波电台问题和联合舰队，啊，这个呢，中国的就是大陆史学家在这方面说的比较多，认为就是在联合舰队和长波电台的问题上，苏联侵犯了中国的主权，
毛泽东为了捍卫这个主权，奋起抗争，所以导致了中苏分裂。后来邓小平在这个89年见这个戈尔巴乔夫时说了一句话，他讲说中苏的问题呢，主要是个不平等的问题。很多人就抓住这句话，认为中苏确实不平等。那么怎么体现出来呢？就是说这个长波电台和联合舰队这个事儿。我不知道他们看了多少档案文献，反正我是把这个有关这个问题的档案文献翻过来调过去的看，我也没看出不平等来。这怎么回事呢？这个长波电台是这样的，它是到1957年12月的时候，苏联试制了什么呢？这个核潜艇下水，而且这个一次就成功了。这么核潜艇它这个航行能够达到1万海里，但是苏联当时有个什么问题解决不了？就是通讯，那会儿还天上还没卫星呢，他就得靠这个就是长波电台。所以当时苏联海军呢就想建长波电台。那么在哪儿建呢？他当时提了2个方案，一个在印度一个在中国的海南岛。这个方案到了赫鲁晓夫苏共中央的时候，赫鲁晓夫说印度不行，说因为印度呢是资本主义国家，双方就没有什么信任感，而且这个1955年10月份苏印关系刚刚有点恢复，你到人那儿建个基地，到时候又说你是搞殖民主义什么的，说这不好，说就建在中国，这没问题，这是咱兄弟，都是社会主义国家，而且建这个对他们也有好处嘛，都是这个打美国鬼子嘛。得，他就让这个国防部就跟这个中国联系。其实当时中国呢也提出过要求，也想建这个长波电台。为什么？因为54年的时候，苏联给了中国一个潜艇中队，后来慢慢发展，当时建了个短波的，这个不行了，中国也要改，双方意见合在一起了。但是出了个问题呢，就是谁出钱？谁出钱了？苏联的原来意思是苏联出钱，后来中国说不用你们出钱彭德怀是希望说行你出钱挺好，咱们就建吧。毛说呢不行，说那个不让他们出钱，说咱们出钱，出钱他们用可以。这顶多就表现了毛的一个那种他的个人的气质他不想就是他经常跟苏联经常这样。你比如说50年贷款的时候，很多人都说你这么大苏联就给中国3亿美元贷款，认为苏联小气，其实是毛不要。毛跟刘少奇说别要那么多钱干嘛？要了还得还，咱尽量少要。他脑子里就是尽量别不欠人家债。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他也是这么个思路。那么同时呢，中国知道苏联要搞了这个核潜艇，搞这个核潜艇以后呢，就中国海军就提出来要这个核潜艇。明年我们要出一套书，就是1950年代中苏军事合作问题。那里边详细介绍了中国军队的建设是怎么在苏联的帮助下一步一步走出来的。就从陆军到空军到海军到特种兵部队，所有的装备制度全都是学苏联的。如果说斯大林的时候这个苏联给中国的装备是淘汰的，或者是比较落后的吧，它就是2战后期和战后初期试制的一些武器装备。但是到了54年55年的时候，基本上苏联给中国提供的包括海军和空军都是他现役部队使用的装备，就已经很先进了。中国人不满足，你不是又生产出核潜艇来了吗？我也要。这苏联就有点不大乐意了，他说这样子你们也别着急，给你也不会造，说我们派潜艇来，咱们搞个联合舰队，先帮你们培训培训。大概问题就是这样出来的。但这个事儿呢，你说起来很简单一个事情。毛呢发了很大的火，他是20号见那个尤金的时候，这个大家看那个毛泽东外交文稿上有这个文件，他讲了一大番话，就是都不着边际的话这个
本来嘛，人家说要建个核潜艇，这个联合舰队，你说你不建，我不同意就完了吧？他跟尤金说你回去告诉赫鲁晓夫啊，他要非要建这联合舰队，我把中国1万公里海岸线我都让给他，我上井冈山了。你说至于的吗？你就上井冈山了，又打游击去了。这个当时我曾经困惑过很长时间，就是毛为什么在这个事情上发这么大的火。后来我恍然大悟，是我后来看了个文件。当时尤金呢，听了说完这番话以后，他就回去了。回去以后，他就跟就是大使馆开会商量这事儿，谁都不明白怎么回事。说毛泽东今天怎么发这么大火？不就是提个建议，你不同意就算了，我们就收回不就完了吗？有问题，他认为中苏关系肯定出了大问题了，所以他就打了个电话给赫鲁晓夫。赫鲁晓夫一听也慌了，说这毛泽东怎么了？没什么事儿，他怎么这么大脾气？说得了，我去一趟吧。哎，毛泽东呢就是要让他来一趟。哎，为什么让他来？啊，其实这个事儿呢，你看他来了以后，现在一共有4次谈话记录，已经全部公开了。哦，没有全部公开，至少有2个俄国的，有2份是中文档案啊，反正我全看过了。几乎没有在这个问题上发生什么大的争论，就过去了这个事儿。而且呢，苏联完全按照中国的要求办了，比如那个长波电台，好，你毛说中国出钱，苏联出技术，然后来专家帮，这合同也签了。这个海军协定，就是当然这个技术性比较强，这个谈判拖了一段时间，但基本上也是8月份定下来的。到这个2月份，就24海军协定的时候，苏联提供了就是所有的先进的技术，除了这个核潜艇没有，因为当时中国还没有，就所谓核潜艇是指核动力潜艇，哎，当时没有，其他的包括什么导弹潜艇啊，什么其他的，这个苏联海军的所有先进装备都提供给中国了，所以这个事情上并不存在苏联要侵犯中国的主权，而毛泽东的这个奋起反抗的问题。而是有另一个问题，而这个问题呢，真正的导致了这个中苏的分裂。什么问题啊？炮击金门。毛啊是一直想解决台湾问题，因为他这个这时间就是到50年的时候，本来呢中国要解决台湾问题是比较容易的，哎，但是美国的政策发生了一个比较大的变化，而不是因为朝鲜战争啊。这个过去有很大一个误会，认为中国没有解放，共产党没解放台湾都是因为朝鲜战争，这错了。美国政策的变化在朝鲜战争爆发之前，因为台湾有2个问题，当时中共解决不了。第一，就是中国没海军。解放军过了长江以后，就一路平推啊，国民党是望风而逃。结果到了福建呢，这个三兵团就觉得小小金门弹丸之地，都没向中央军委汇报，就派了一个旅去把这个金门拿下。结果这一个旅9000人全军覆没，无一人生还。为什么？他不懂海战，弄个小木船啊，就登了陆了，以为就完了。结果打着打着没弹药没粮食了，这后续部队又小木船，这海风一吹，不是吹到哪儿去了，找不着北了。国民党是铁甲舰啊，从台湾这个驰援，一下把这9000人全部，这个我到那个金门去看了一下他那个展览，他大概是打死了3000人，俘虏6000。结果这个事儿呢，一下这个解放军震动极大。正好毛泽东在莫斯科的时候，刘少奇给他打了个电报，就讲这个事儿，说呀，看来解放台湾不是那么容易的事儿。就原来他们想6月份，就50年6月份打台湾，后来说不行，说你跟斯大林谈谈，看他能不能给咱们点海军、空军什么的。说这个金门这一战，说明啊，这海战咱们还不行。
结果这毛跟这个斯大林谈的，斯大林不干。斯大林说呀，要军舰我给你军舰，要飞机我给你飞机，但我不参与。那这就需要一段的时间，你得训练嘛。所以实际上当时中共已经把解放台湾的推迟到51年，这是一方面。第二方面就是因为中苏同盟的条约签订，美国改变了对台湾问题的看法，就决定这个增援台湾。所以实际上在朝鲜战争之前呢，美国的政策已经变了。那么这个事儿毛是一直耿耿于怀，包括到整个朝鲜战争过程当中，曾经有机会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也没解决了。那么到54年那次打这个一江山岛、舟山群岛的时候，当时就想顺势拿下金门、马祖，结果不行。为什么？因为福建没通铁路，也没机场。好像就责令国防部立即修建铁路，建设机场。到58年初建成了。彭德怀一个报告打给毛，说英厦铁路开通，而且福建的空军基地已经建立起来了。好，毛预批开战。哪天啊？这个7月14号。7月14号，而且我到福建去看了那个当时叶飞他们前敌委员会有个会议记录，就是详细的布置怎么打这个战争。哎，突然毛来了个电话给彭德怀，不打了，没说原因，他只说说这不着急，什么时候打都行。当时弄得彭德怀、王尚荣就是总参作战部一帮人呢，这个一头雾水。这军令都下了，哪能说不打就不打，说什么时候打都行？这哪像部队打仗啊？这个开玩笑吗？但谁都不明白怎么回事。为什么呢？是因为这个尤金来讲这个联合舰队的事儿。毛发了一通火以后，当天晚上就给彭德怀打了个电话。那么他为什么要做这么一番？那么到8月3号就看出来了。8月3号最后一次他跟赫鲁晓夫会谈的时候，他说了这么一番话，说赫鲁晓夫同志，明天你就走了，我到机场送你去。不但我去，我要让在京的这个各国大使馆使团都去欢送你。当时赫鲁晓夫就这个糊涂了，他说毛泽东同志，我可是秘密来的，谁都不知道，您这一送我，这不全世界都知道了。毛说你可以秘密来公开走嘛，我就是要让全世界都知道。不但如此，咱们还要发表一个联合声明，说你看我起草好了，你看看。这赫鲁晓夫有点明白了，因为他那个联合声明写的什么？说中苏领导人就目前国际重大事情进行磋商，并达成了一致的意见。其实他们什么都没商量，他就故意写了这么最后没办法，赫鲁晓夫就好，你就送他，毛就到机场8月4号送了，而且当天《人民日报》头条联合声明给写出来了。赫鲁晓夫前脚走，毛后脚通知彭德怀，马上炮击金门。8月23号，这炮一打，这个杜勒斯有一句话，你就能知道毛为什么这样做。23号一打炮，24号杜鲁斯做了一个判断，说这一定是前几天赫鲁晓夫去跟毛泽东他们俩商量的。对，毛要的就是这后果，就这结果。赫鲁晓夫可是一肚子怨气，他根本不知道中国想干什么。这个我专门写了个文章来考证这个就是毛有没有事先告诉赫鲁晓夫。现在我发现有2份档案，可以反映，一个是中国档案，一个是俄国档案。中国档案是1958年11月20号在郑州会议毛的讲话，毛是这么讲的：同志们，这个美国人这次我们打炮把他们调东向东，调西向西，他们以为我们炮击金门是跟苏联商量好的，其实我一个字都没告诉他们，我要告诉他一个字都算我跟他讲了，我一个字都没讲。非常得意说了这么一番话。
然后59年的10月2号，中苏两党领导人会谈的时候，刚开始气氛比较好，毛又说了几乎是同样的话，那个俄文翻过来的，就跟那个58年那个讲话的内容几乎是一样的。毛跟赫鲁晓夫说赫鲁晓夫同志，说这个炮击金门前我没有告诉你，是因为当时我没想好，到底打不打我不太清楚。但是也不错呀，美国人以为我什么都跟你说了，其实我一个字都没告诉你，我告诉你一个字都算我跟你说了，但是我一个字都没告诉你。那这两份档案充分表明，其实毛不但他没有告诉赫鲁晓夫，而且是有意没有告诉他，他又要让外人，特别是让美国人感觉是他跟赫鲁晓夫商量的这个事儿。为什么呢？因为他怕这个事儿引起美国的干涉。打炮的头天晚上，他给国防部打电话，喂，说这个炮击金门能不能光打国民党不打美国人？这个彭德怀说，那炮弹也没长眼睛，他知道谁是美国人呢？嘿，果不然第一发炮弹就把美国顾问打死了。那美国顾问在这个金门那儿，实际上他是希望呢，通过中苏这种同盟的关系，来这个牵制美国人。但是呢，他又不愿意跟赫鲁晓夫讲，为什么？就是因为当时呢，在对外政策上，中苏已经发生了重大分歧。这就是1957年11月在莫斯科会议时的双方表现出来的这种分歧。赫鲁晓夫呢是要搞这个经济建设，所以他讲呢是对外尽量缓和，尽量咱别惹那麻烦，能让就让。毛呢完全不一样，毛认为这革命啊不是这个吃饭绣花的，不能让。说美国人搞战争边缘政策，我也搞战争边缘政策。你苏联老想消除国际紧张局势啊，其实国际紧张局势对革命是有好处的，这个能激发人们的干劲儿，能够这个调动各国人民的积极性等等的，讲了一番这个话。两个思路是基本上是对立的，但当时呢没有对话，双方谁也没公开，我没说我说你是错的，或者你说我是这个错的，没有。但是他已经感觉出来了，所以他要跟赫鲁晓夫讲，那赫鲁晓夫如果反对怎么办？他就很难办了，干脆不讲。那不讲呢，弄得赫鲁晓夫就非常不高兴。59年的时候，双方当时两党会谈的时候有个激烈的争论，就是为这个事儿。当时赫鲁晓夫讲说，我们是盟友啊，我们是同盟啊，你搞这么大的动作，你都不事先说一声，这咱们还算这个盟国吗？毛说你搞错了，说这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我凭什么跟你说呀？我想怎么着，我就不跟你讲。那赫鲁晓夫说，这个台湾我从来没有说台湾不是你的内政，但是这涉及到远东的国际局势，你说美国人真干涉怎么办？所以这个后来赫鲁晓夫的回忆录也专门讲到这个问题，就是他对毛的这种做法呢已经很难容忍。那正在这个时候呢，又发生了一件事儿。当时呢，就是苏联正在研究空对空导弹，这个大概有点技术难关没过去，而美国呢，当时生产的叫这个响尾蛇导弹是最高级的。后来美国就给了国民党几发这个响尾蛇导弹。9月4号那天，温州上空，这国民党飞机就用了这个导弹，一用就成功了，一下这共产党飞机掉下去都不知道怎么回事，从哪儿飞来个东西，咣就给打没了。他剩了4发，有一发炮弹，有一发这个导弹没炸。这下后来这个苏联人就知道了，因为当时苏联顾问们都在这个中国解放军里头嘛，结果这个赫鲁晓夫就出面找中国要这个导弹，说这个我们现在正研究这个关键的时候，你把这美国导弹拿来，我们剖析剖析。这中国人就左推右挡就不给，心说我自己还研究呢这赫鲁晓夫就不高兴了，
说你这中国人没道理的嘛，你的所有的武器都是我给你的，现在我管你要个样品，你都不给我，还不是你的美国人的东西。结果他给国防部下个命令，现在马上停止向中国提供 P1P2 导弹的这个技术资料，因为当时钱学森他们正在仿制苏联这个导弹，马上就要成功了，就最后一批资料不到，就着急，就找聂荣臻找周恩来，不知道他们怎么商量，结果没看到材料。总而言之是给人运过去了。等这个苏联海军这个技术人员把那箱子一打开，给拆得乱七八糟，装不上了。中国人不但这样子，而且它最关键的一个就那个红外线制导系统有那么一个什么传感器没了。这事儿赫鲁晓夫火了。正在这会儿，那个中兴工业部部长打电话给苏共中央说啊，我们按照合同呢，给中国的这个原子弹样品呢已经装车了，是不是现在发车？赫鲁晓夫一拍脑袋，不发。啊，说这个现在中苏关系出现了比较大的问题。这个毛手里没有原子弹，他是说打就打，你再给他原子弹，他不知道要干什么事儿。说这个事儿先缓一缓再说吧。这就是6月20号苏共中央给中共中央发的信啊。那么这件事儿它反映了什么东西？就说明赫鲁晓夫是不能再忍受了。这是他跟中国第一次翻脸，就是他也算因为这个原子弹协定呢是57年10月15号中苏签订一个国防新技术协定，其中规定苏联呢要到时候要向中国提供原子弹样品。这个时候中国呢也就试制很多，就是其实我专门写了一篇文章关于核武器的问题。有6个这个生产原子弹有6个程序，苏联是一步一步帮着中国搞的。那最后原子弹样品呢是试制的时候，就到试验场去，怎么安装调配这个问题，那么最后赫鲁晓夫给停了。这个事儿呢，我现在看的材料给我的感觉是当事人，你比如宋任穷3级部部长，聂荣臻主管国防公办，非常生气，说这苏联人怎么能这样呢？因为他们不太了解背后发生的这些事情，他只知道你苏联人不遵守合同，发脾气啊，什么就说什么要搞蒸汽弹啊，写报告啊，就是什么620啊，这个项目，这都是这一帮做具体工作的人。毛呢没说话。那在我看来，毛是心里有愧，他知道他对赫鲁晓夫做了什么，所以他没有在这件事。你说这件事要比那个苏联跟你说，哎呀，咱们搞个联合舰队或者建个长波点，那要严重多了。毛一句话没说。但是过了1个月，毛就忍不住了，就开始向苏联人宣战，特别是点名向赫鲁晓夫宣战。但是这个事儿呢是什么事儿呢？人民公社。所以中苏分裂的第2个重大事件就是大跃进和人民公社的问题。1957年11月莫斯科会议开完以后，毛泽东憋了一口气当时是个什么状态首先是斯大林死，然后是苏共20大，然后是波匈事件，这3件事连在一起，造成了这么一种态势，就是赫鲁晓夫就他个人的能力和这个资历而言，越来越难以控制这个社会主义阵营。而毛泽东认为，就他的资历、能力和水平足以驾驭这社会主义阵营这条大船因为前面这个事情太多了，咱也没有时间细讲。总而言之，到57年的时候，到了一种什么状态？就是毛跟赫鲁晓夫之间的关系57年是各国共产党不是第一书记就是总书记都到莫斯科开会，就大家要商量将来总路线怎么办。这个时候，赫鲁晓夫要想写一点东西，要想发表一点东西，不经过毛的批准是不可能的。你看看那个杨尚昆的回忆录和这个
严明富回忆录，当时他们都参与这项工作。而且毛那会儿，那会儿来了多少？这个60多个国家的第一书记、总书记，就是各国共产党的头，都是各宾馆都住着，只有毛泽东一个人住克里姆林宫啊，叶卡捷琳娜2世的卧室。哎，而且毛还一脾气，这个汪东兴打前站，你看那汪东兴日记里这么写的，汪东兴打前站，然后苏联人问他说：“那个我这个主席还有什么要求？”他说：“主席这个不睡钢丝床，要睡木板床。”这赫鲁晓夫说：“找啊，那就好，可着莫斯科找不着木板床，没有，苏联的全是钢丝床。”就为这，反正你看到了这，就包括毛吃什么，都是赫鲁晓夫都得亲自过问。好了，到会场上，人家所有的代表嘛，都是就像我今天这样，哎，也得拿个稿子啊，跟着念。只有毛泽东一人往后头一坐，即席发言，大家全得回过头看他。会下那更不得了了，那这个毛的住处就走马灯似的，就各国共产党主席都来拜会，来请示，哎，来请教。所以那次会我看毛泽东是最风光的。你看他发表了几个，包括那个就是一旦原子战争打起来死一半人也不要紧，什么我们还剩3亿，也是那次开会说的。当时这说完了，全场全愣住了，不知道怎么回事，说死3亿人不算什么回事。当然毛这个人说话他有点诗人气质，有点极而言之，未必就真是想死3亿人，但这句话确实是这个语惊四座，全吓傻了。所以毛当时那个气概，他提说东风压倒西风嘛，都是在那个会上提的。但毛只有一个问题，心里头就是不踏实，什么呢？就中国经济非常落后。所以19号赫鲁晓夫讲话说，我们苏联呢，经过10年就会超过美国，就指它的经济发展水平。第二天毛就讲话酸溜溜的说呀，中国什么都好，中国是个大国，是个政治大国，是个人口大国，但就是这个经济，哎，这个是个小国，实在拿不出手啊。说我们赶美国是不行了，这么着吧，我们10年超过英国。晚上电报就回北京，就发社论，就开始鼓动大跃进。那么你看看，从这个58年回来，从成都会议到郑州会议到武昌会议，毛的类似讲话，你能发现一个问题，其实超英赶美那会儿是报纸上都登这口号，叫超英赶美，假的，就是赶苏联。毛几次跟这个重工业部谈，都是问苏联的哪年钢产量多少，哪年钢产量，我们什么时候能够这个速度能超过它。讲这个说啊，说怎么建设社会主义啊，苏维埃加这个电气化，说这不行了，这列宁提的。说这个干部决定一切，技术决定一切，这也不行，说这是斯大林提的。我们提什么呢？我们提多一点，快一点，好一点，省一点，叫做多快好省建设社会主义总路线。哎，大跃进就这么搞起来的。哎，他的目标是什么呢？就盯着苏联。哎，所以他说了一句话，说这个苏联天天嚷向社会主义过渡，40年了，只听楼梯响，不见人下来，就天天在这嚷嚷。说咱们就不一样了，我们有了大跃进，又有了人民公社，3年我们进入共产主义。说到那个时候啊，我们到了共产主义门口，我们先不进，我们让苏联老大哥让他先进，啊，他今天进，我们明天进。就是1958年的时候，你不知道，你别笑啊，当时真是全国人民啊，就是马上就要见到共产主义了，就要进天堂那个尽头。哎，那从58年9月份北戴河会议提出这个人民公社这个问题以后，毛就特别得意，他认为呢，他为人类描绘了一个通向理想王国的这个光明大道，
什么？就是人民公社，因为他认为人民公社有几大好处：一大二公，什么公共食堂，什么这个工农商学兵于一体，这个办学校、办食堂、办工厂。当然也不能说这里没一无是处，但总的来说是幻想，是乌托邦。但是当时所有的中国人几乎没有一个人对这个问题提出什么疑问。毛就更得意了，影响了一大片呐，那不光是中国人，几乎所有的东欧国家呀都觉得这中国共产党不得了了啊！这是为这个整个社会主义阵营树立一个他以前说中国树立的是革命的样板，现在又树立了建设的样板。所以像波兰呀、什么捷克斯洛伐克啦、什么匈牙利，就纷纷的派代表团到中国来学习来，甚至包括这个苏联，像塔吉克斯坦一些这个加盟共和国的领导人也认为，是不是苏联这个集体农庄真的落后了，要学中国。所以苏共中央呢感到这个问题非常严重。啊，这个安德罗波夫当时呢是这个苏联联络部的部长。啊，他专门组了一个班子来研究这个事儿，啊，研究的结果呢，他给苏共中央写了个报告，报告是这么写的，说呀，大跃进和人民公社这个事儿是中共中央和毛泽东亲自发动的，这是一个结论。第二，这个事情肯定搞错了，就是中国现在不具备向共产主义过渡的条件，现在这么搞啊是激进。第三，但是呢，我们不能反对。我们要一反对，就等于反对毛泽东啊。第四，我们也不能赞成，我们要一赞成，这全国都跟着学，不烂了套了。所以结论，默不作声，不理他，就他们怎么宣传啊，咱们就不说话。最后赫鲁晓夫就行，就这样吧。还真的就是，你不信，你现在去把《人民日报》打开看看，啊，这个新华社也有内参回来。说所有的苏联的报纸，闭口不谈人民公社，中国搞得那么轰轰烈烈，一个字没有。啊，这个1958年11月7号是十月革命节嘛，那会儿就都庆祝的。尤金大使整个讲话稿里头，人民公社这个字儿。那么这个事儿呢，其实到了59年的时候呢，大跃进的热情已经下来了，啊，因为什么？都搞砸了，你这搞得乱七八糟的，这个整个国家经济秩序全乱了套了。那么就要压指标，就是要恢复原来的计划那种协调的状态。所以呢，本来庐山会议呢毛呢是想做这么一个这个安排，结果让彭德怀弄了个万言书。毛这人有一毛病，知道吗？我有错啊，我自己知道，我改了就完了，你可不能说，特别不能当众说。彭德怀就犯这个忌。你本来嘛，毛上山的意思，他就是要纠左，他是要平衡这个指标的。结果彭德怀呢，从国外回来又不大了解情况，走了农村走一圈，结果这个饥饿如仇，说怎么把农民整得这样了，这饭都吃不上。好，到庐山发脾气，好，这一弄，俩人弄僵了。这本来呢，如果事情就到此为止的话，毛也就庐山上发火就完了这事儿。第3天，这个中宣部有报告送上庐山，说天津市委干部和江西省委党校的干部在讨论问题的时候，对人民公社和大跃进提出了这个严重的疑问，什么像说这个只算政治账不算经济账啊，什么走过了头啊，什么超前呐、等等，什么心血来潮啊，这类的词，这类的话呢，都反映上来了。毛就不大乐意了，但是他也没说什么，就当时批了一个转发大会，完了。刚发下去，第2天外交部一个情报上庐山，外交部说什么呢？说现在苏共党内啊流传了一种看法，说呀毛泽东和中共中央犯了路线错误，就是在大跃进和人民公社的问题上。说如果我们再碰到这种说法，这外交部
他要寻找一口径，说我们怎么答复，我这气就来了。但是他没讲，也是照发，他也没回答什么怎么答复。刚把这发下去，新华社又上了一个报告。这报告说什么？说赫鲁晓夫在真理报发表了对公社的谈话。这毛这一看，这再也忍不住这气了，一下就爆发了。这个事儿呢，其实很简单。赫鲁晓夫他们啊，是一直呢，后来这个赫鲁晓夫他们解释过这个事儿，就是中苏争吵的时候，他一直是对这个人民公社是不说三道四，但是呢，就是国内的这个反应特别大，就对这个中国搞这个大跃进和人民公社，这各地都要学。他是7月16号、17号的时候到这个波兰访问，结果在集体农庄这个讲演的时候，人家提出个问题，说这个赫鲁晓夫同志，说您看这个中国搞这人民公社是不是比我们这集体农庄要先进？我们是不是应该改成公社？这赫鲁晓夫不得不答，他说了这么一番话，他说呢，他中国的一句没说，他只是讲呢，说公社这个问题呢，是需要物质条件和精神条件的。如果这个条件不具备呢，指定把事情搞坏。比如我们20年代就搞过公社，就失败了。这个搞过苏联史的，你知道是苏联20年代是搞过公社，最后列宁说都成了养老院了吗？光吃不干。好，就这么句话。这个是我看啊，是21号，这个《真理报》登出来了，然后转到这个毛的秘书那儿，就给毛看，毛一看，这火再也压不住了，当场就做了个批示，说此件转发大会，请同志们看一看，是不是苏联在那里在苏联那里失败的公社，在我们这里也一定要失败啊！完了就讲这个马克思主义怎么讲啊，这一大通发下去了，发下去一拍脑袋，不行，这气儿还没出完，把那个谁叫来，把这个陈伯达、这个胡乔木叫来，说你们赶快去各地给我搜资料去，搜什么资料？关于人民公社的材料，给我搜集上来。我要写文章，我要向赫鲁晓夫宣战，我要向一切怀疑和反对人民公社的人宣战。然后就点说赫鲁晓夫这个人从来就有3件事他是反对他是怀疑的，就是百花齐放、人民公社、大跃进就讲了这么一番。这胡乔木他们刚走，这气儿还没顺过来，又把那个吴冷西叫来，说你明天就在报纸上把赫鲁晓夫这篇文章给我发了，我让全国人民都知道赫鲁晓夫是反对人民公社的。当然后来什么原因没发，我估计他们后来脑子清醒就算了，别发了。总而言之没发。但是呢，这个时候中苏的这毛呢，已经是他对赫鲁晓夫的这种忍耐程度已经到了极限决定跟苏联掰了。这以后就59年的11月，中共中央10月双方谈了一次，结果就吵崩了嘛就是现在这个谈话记录很长啊，就是10月2号10月4号就都指着鼻子骂了已经。这是第一次中苏领导人对骂，真的。说这陈毅，你看那个会议记录写的非常有意思，说陈毅指着赫鲁晓夫鼻子就骂，赫鲁晓夫气得站起来说，我知道你是元帅，但我是总书记，你不能这么对我说话。就吵得这个彭真、林彪就围攻赫鲁晓夫。赫鲁晓夫说：“就我一个人，你们这么多嘴。”毛就在旁边坐着看笑话赫鲁晓夫同志，你不要激动嘛！小钱，你看这会议记录非常有意思。回去以后，当然最后呢，双方说的，这个咱们吵归吵，还是兄弟咱回去把这记录咱们都烧了，就当没发生这么回事以后对外也不要讲，就是回去谁也没烧，你烧了我现在能看这些档案吗？对吧？
结果11月，中共中央在上海政治局扩大会议决定，从现在开始批判修正主义。批修正主义批谁？不是批铁托，批苏联啊。但是刘少奇呢讲了一句话，说呀，这个我们要掌握策略，因为中苏同盟还是很重要的啊。这个我们要维护中苏团结，但是有个前提，就你赫鲁晓夫要承认错误，你错了。哎，那么1960年2月，苏共中央也开了个会，哎，这调子跟中共中央是一模一样。这科斯洛夫做了个报告，说什么呢？说呀，这个这个苏联和中国的这个同盟关系是最关键的。说这个问题呢，我们一定要维护这个团结，但是这毛泽东和中共中央要承认错误，就他们错了。哎，这个从60年的2月到6月这4个月，你就看这个人民日报和真理报吧，双方就开始各自唱各自的调。哎，已经明显的反映出来双方的不同的方针和政策，但是没有对话。最后我看是中国忍不住了。那么6月2号在这个就是世界工联会议的时候呢，中国开始把这个中苏的分歧呢公开了。这过去啊，双方吵架的时候都责怪对方先公开的，现在我看这个史料啊，是中国先公开的啊，因为那次工联会，一个是刘长胜中国工会主席的讲话提到了中苏的不同观点，而且这个招待会的时候就散发传单呀给人家啊，弄得这个苏联人集体退场。然后苏联回去呢就想了个招，说这不行，这治不住中国人了，好，利用这个罗马尼亚共产党大会叫布加勒斯特会议围攻中共代表团。赫鲁晓夫那意思很明确，说你们就认个错就完了，哎，咱们就既往不咎，哎，咱们照样是兄弟，一致对美国。这中国代表团是硬着头皮往上顶，这死活不认错，就气得赫鲁晓夫实在是没招了，想了半天没别的招，撤专家吧。他就想用经济上再卡你一家伙，我看你服不服。这个赫鲁晓夫这个人也确实是这个从个性也好，从这个涵养这个水平是差了点啊。因为当时呢，他本来这个原子弹那个事儿，你就干了一次毁约的事儿，你不管怎么样，你是签了合同的，签了协定的。那苏联专家这个更是非同小可，当时苏联在中国3000多专家，这个几百个项目。都是中国工业的重点工程，他这一撤，你说中国受得了吗？啊，中共中央都反对，包括这个指示到了苏联大使馆，苏联大使馆都打电报回忆给这个苏联外交部，说这么做不妥呀，这样这个出大事儿了，这不行。赫鲁晓夫一意孤行，就撤，坚决撤，一个不剩，不是剩了一个。就我的考察，就是广州一个什么海洋深水考察一个研究所剩了一个，是那人病了没回去还是怎么着不大清楚，反正其他的全坐火车走了。这下完了，这下中苏呢就撕破脸皮了。所以虽然这个1960年到1962年呢，双方都有一些想要缓和的这个意向吧，也比如这个赫鲁晓夫，中国那会儿是正是困难的时候嘛，就是60到62年的时候，弄这个古巴糖，还记不记得我们小时候都吃过那黑咕噜鸡的古巴糖，什么伊拉克蜜枣，都是苏联帮着给弄的啊。然后还转那个大米，给中国弄大米，还有贷款等等，这个大概贷了50亿是多少忘了，这个粮食。那么这个时候其实呢，双方这感情已经伤了，就是已经非常微妙的这种关系，所以出点事儿呢就炸锅。那这就是62年连续出2件事，一个就是中印边界冲突，一个就是古巴导弹危机。
古巴导弹危机呢，苏联是求着中国说你就支持我一把，你别让我在国际上那么掉价。中国呢，中印边界冲突呢，中国是希望苏联支持中国一把。我好像跟印度打一仗，你得支持我，就双方谁也没做到，就撕破脸皮。那么到63年7月份，两党会谈最后崩溃，然后就走向公开的这个分裂。从这个大概过程，因为这也讲了1个钟头了，大概就是这样啊。简单说一下，就是2件事，一个是炮击金门，这是对外政策上双方发生了重大分歧，而赫鲁晓夫不能再忍耐中国的这种做法。第二，就是大跃进问题上、人民公社问题上呢，在这个对内政策上双方发生了重大分歧，而毛泽东不能再忍受赫鲁晓夫，所以这个中苏走向破裂啊。那么我简单的讲一讲我对这个问题的理解啊，就是啊，这个共产，你看啊，咱们观察这个现代国际关系史啊，你发现一种现象没有啊？这个冷战是两个盟国两个集团之间呢啊，这种对抗和争斗。那你说西方盟国之间有没有分歧，有没有矛盾？都有啊。有时候也很厉害，因为法国为什么退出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啊？那日本也反对这个美国占领军啊等等，韩国这个问题也很多，但是它有一个妥协的机制，它能谈，双方一谈判，最后总而言之是有个利益嘛。我争不了大利，争中利，争不了争利，我争小利。总而言之，我围绕我国家利益来跟你谈判，不行，我就后退。这个社会主义国家没这条。你看，从这个1948年苏联跟这个南斯拉夫的冲突，然后到这个56年苏联进军这个布拉佩斯，这波匈事件，然后到中苏分裂，到这个布拉格之春，这社会主义国家就没稳定过这关系。好的时候就不分你的就是我的，我的就是你的，恨不得穿一条裤子，说翻脸就翻脸，说打就打。你看这个战争就是在这些国家之间啊，中国跟越南这不说打就打，昨天还同是家兄弟呢啊，今天你翻脸不认人，你苏联使的武器都是中国给的，中国跟苏联打也是中国使的苏联给的武器打苏联。为什么会这样？它一定有一个东西在制约着这种国际关系，所以他们遵循的这个准则呢，就不是一般的国家利益。就是你用什么平等不平等来解脱来解释或者来诠释这个社会主义国家的这种关系没用。它不是国家利益的问题，它是有国家利益以上的问题。制约他们的这种关系啊，不是说你利大我利小的问题，而是说你是正确的还是我是正确的。因为他们都追求的是一个意识形态，都是马克思主义。马克思主义在谁手里，谁就说了算，谁就是正确的。为什么中苏它会走向这种意识形态的论战呢？当然，到了60年代后期，双方已经成为敌国的时候，那国家利益开始走到前头，因为已经打仗了嘛。但是就分裂的起源而言，我认为跟国家利益没有任何关系。反过来，其实从客观上讲，国家利益是完全一致的，但是他们就不看这个。为什么不看？毛的脑子里有条主线，从他掌握了中国的政权以后，就开始眼睛往上看了。干嘛？要领导全世界。真的，这个49年的时候，你知道49年7月，刘少奇跟斯大林的有一番话，斯大林当时就看出毛不得了这人，我让一半江山给你，行吧？他讲的是什么呢？说呀，以后你回去跟毛泽东同志说，以后呢，这亚洲革命就归你中国领导，啊，我们呢只管欧洲的事儿。哎，这回去毛挺高兴，行，我领导个亚洲也可以。你看越南的事儿、朝鲜的事儿，东南亚、印度尼西亚所有的问题，包括这个日本，
都是毛说了算。1950年2月，你知道我在这个俄国这个档案馆里看了一个材料，政治局开会，你知道讨论什么问题？当时越南呢刚在苏联建了大使馆，这个苏联就讨论以后这个越南的在苏联的外交的利益呢由中国代理。哪有这种事儿？也就社会主义国家有这种事儿。那你们这国家的利益由我代理啊。55年的时候，这个苏联驻河内的大使还给外交部写了个报告，说这个越南人呐提出个问题，说以后啊，这个当时苏联援助这个越南的物资啊、人员啊什么都是经过中国转的，还说能不能这个你们苏联直接给我们派专家来，这以后直接援助给我们。这个外交部没过几天，外交部答复说你告诉越南不行，以后什么事让他们找中国人，我们不管。到56年，这事儿就发生了，赫鲁晓夫治不了东欧了，波兰问题解决不了，匈牙利解决不了，没办法，把毛泽东请来，中国你帮我们处理处理，这实在不行了。哎，这不是刘少奇又去莫斯科，周恩来又跑走马灯似的穿梭外交，最后给平了，把这事儿。那匈牙利事件最大的一个结果是什么？就把中国人引进了欧洲，就是以后中国就开始处理欧洲事务了。所以这个其实毛呢，他一直他就认为呢，他要不断的革命，就是我这个打败了蒋介石不行，我接着打美国人，哎，美国人打败了，还有什么帝国主义没有？接着打，就他要不断的继续革命。这苏联人想的跟他不一样，他要建设了，哎，还有一个呢，就是从政策分析，我们现在来看这种政策分析，它有个时间差的问题，就是苏联早中国几十年。二战后这个国际体系，苏联是参与制定的，啊，那个从雅尔塔会议到波茨坦会议，啊，从这个联合国的建立到什么货币基金组织等等等等，这斯大林都是参与的，所以他承认而且遵守这个游戏规则。但毛泽东不一样，我又没参加联合国，所以你的规则我不守，我不遵守。哎，美国人那会儿就怕跟中国人打交道，不讲理呀，他跟他说不通，就不讲理是他心里想的了，实际上就是大家玩的不是一个游戏规则，我完全在这个体系之外，所以打吧，咱们就我怕什么呀？这毛是到处就打，就是反正这儿不打那儿这痒难受，所以跟这个苏联的完全，它就处在一个不同的历史发展阶段，而当时它面临的是同一个世界，这个矛盾就难以避免。这个时间的关系吧，反正是种种这些问题，当然我们怎么从这个国际关系的理论上更进一步把它梳理清楚，我想还需要一定的时间啊，还需要比如中朝关系，其实也很复杂啊。这个中越战争究竟怎么回事，现在也说不清。这个档案没开放啊，你这个邓小平为什么非要打越南不可？而且到美国人那儿去，我这次到美国也看到这个材料，美国人不点头，邓小平你就帮我盯着苏联就完了，南边我解决。那卡特说行，你打这北边我给你看着。他为什么会走到这一步？你看这里其实还有很多名堂值得进一步的这个研究。我今天讲的就到这儿。好，谢谢沈教授做的非常生动、非常精彩的演讲。我想发一点小的感想。我想我们做的文科的这个东西啊，特别是讲到近现代的历史，还有国际关系，大家好像都是专家吧？饭后茶余讲起来都是一套一套的，是不是？香港还有的电视台还专门有一个位置叫做时事评论员，是不是？讲起来也是天花乱坠。我有一个朋友啊，在麦当劳抹餐台。
我跟这个朋友说，我说如果你失业了，麦当劳这个工你都保不住的话，我给你一个 tipsy， 你回家好好的看1个月的报纸，然后到那个电视台去做时事评论员。因为这个工作表面挺唬人，其实非常容易，因为大家都是专家。但是今天我要说的是，如果要拿出有分量的一个观点来，如果讲的话讲到一个事情一锤定音，入木三分，非要像沈教授这样的专家不可，要耐心的一个一个字的把那个档案都读了。这个我刚才说了就不重复了，因为这个文科这个东西大家都是专家，你看量子物理学我们都讲不了，数学系的老师也讲不了，但是我们做的东西全世界的人都可以讲，但是能够讲得像沈教授这样好的恐怕不多，要下一番功夫。我自己呢虽然不是做这个领域，我今天也受了很多的启发，比如说这个台湾中共为什么最后没有打台湾，我自己的见解也始终认为是韩战开始美国第7舰队去了，而且呢我还有一个很错误的观点，我跟台湾的朋友说，我说你们比大陆的这个同胞多过了几十年安定的日子，你们真正要感谢的是金日成。他们都不知道，我说真正要感谢的是金日成，我说没有这个金日成去打，美国不出兵，中共就把台湾打下来了。这个话不错，台湾这个朋友都同意的。但是今天看来我也错了，他们应该感谢斯大林，是斯大林同意给军舰给飞机不帮助去打，所以他打不下来。所以我刚才讲就是没有这样专家的研究啊，我们对很多问题的理解都是误解，很多神话是吧，很多。最后我觉得沈教授最后提的问题也很有深度，这社会主义国家共产主义国家好的简直是不得了，最后他们打得起来简直是也是一塌糊涂。这西方这些民主国家虽然是有很多分歧，恐怕还很少这个兵戎相见，并不多，是不是？这个问题恐怕也不是那个电视台的评论员能够解答的，恐怕是我们要下功夫像沈教授这样做深入的研究。我不多说了，我这个知识很浅薄。我们请在座的老师和同学们有什么问题不要放过，很难得沈教授来，我们就利用这个机会向沈教授请教，好吧？沈教授的报告非常精彩，我们学了很多东西。其实我们也是这一代年龄的人，所以对这个表面现象看得很多，但是沈教授让我们看到了本质的东西。但是我想请教沈教授一个问题，当然中苏的分裂在中国方面毛泽东的决策是起了决定作用，但就您所看到的文献，中共高层有没有过争论，有没有一个这个非常痛苦非常激烈的一个争辩的一个过程？关于这个就是中共高层的会谈记录啊，到现在几乎就没有公开过，这是一个问题。现在我们看到的材料呢，一个是就是毛泽东和外宾的谈话记录，这个有时候反映一些中共的变化。再一个，我们就通过一些年谱，因为中央文献编的这些年谱呢，他都是看了档案的。但是呢，这个档案不公开。那就我看了这些给我的印象啊，当时呢，这个中共的高层领导都不想跟苏联分裂，几乎吧。这是在60年之前。但是当他们察觉到毛泽东是决心要分裂的时候，大家都赞同，就跟着分呗。你不分，把你就分出去了。所以你看他讲，毛一再讲这个睡在身边的赫鲁晓夫，说了千万次万次。他说给谁听啊？这不是那个文革的时候才讲刘少奇，是64年代就开始讲。他就是讲给这些中共高层领导听了。你们谁是赫鲁晓夫啊？自己掂量掂量。最后真的是全党跟着他一致反苏。
那么唯一的一次机会，你看，你知道什么时候吗？就是赫鲁晓夫下台。当时啊，中共有这么一个看法，就是一致认为，你看咱们这个对了，咱把赫鲁晓夫都给弄下去了。所以当时这个勃列日涅夫上台以后呢，他不是邀请中共去参加这个一次这个是这个也是10月革命节嘛，然后周恩来带队去的，啊，周恩来带队去呢，当然这里边呢有一个故事，就是人们以为是这个马林诺夫斯基把这事给搅黄了。他有个什么事儿呢？就是那天晚上啊，喝酒，啊，鸡尾酒会，大家都上那喝。喝着喝着啊，这马林诺夫斯基是国防部长，是一个元帅，喝多了，一把就拉着这个贺龙，说：“你看，我们这赫鲁晓夫是政变弄下去的，说我们已经把赫鲁晓夫给搞下去了，怎么样？你们有没有本事把毛也给搞下去？”哇，这话一说完了，这王大刚当时给他翻译，都没敢给贺龙翻译啊，扭脸赶快去找谁？找这个严明富。当时严明富正在给周恩来当翻译，但是跟严明富一说马林诺夫斯基说了这么一番话，这个严明富赶快就告诉周恩来，周恩来一听脸都白了，马上带全队撤退。你想他还敢再待下去吗？这话要传回去还得了啊？第二天是勃列日涅夫亲自登门道歉，说马林诺夫斯基昨天喝多了，酒后失言。周恩来给一句，那是酒后吐真言呐。但这是个故事，这是真事儿。我们跟那个俄国学者曾经讨论过好几次，很多人都认为当时中苏有缓和的机会，是这个马林诺夫斯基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汤。其实不然，当时就是毛的一个就是告诉刘少奇去的一个主要任务是什么？你知道，就是让苏联认错，放弃苏共20大路线，跟着我走。那你说苏联能干吗？其实勃列日涅夫搞的，他就是放弃了20大路线，但是人家不能讲你让我放弃我们党的路线，我们就放弃，跟着你走。所以其实64年呢，中苏是没有转机的，因为他们的基本的思路都没变。从那以后，再没有人敢提要跟中苏和好的事儿，要跟苏联和好的事儿，大概就是这么个过程。我有3个小问题想请教陈教授。第一个就是在时间点上，这个金门炮战是1958年，就是1957年的时候，中国这个第一个5年计划刚结束，那58年这个毛泽东发动这个大跃进，所以在这个时间点上，为什么毛泽东会要采取那么强硬的这个措施？因为从那个50年初，这个中共就有不停的炮打这个金门，甚至马祖。所以说，为什么会在1958年这个823会发动那么大的这个炮击金门？这是第一个问题，这个时间点上。第二个问题就是刚刚这个沈教授一开始讲，就是说 CIA 的那个会议，他们讲说美国人的认知是这个中苏不会破裂，因为他们的这个政治意识是雷同的。但是在这个同时呢，美国采取的从1953年开始采取的这个政策是要特别破裂中国跟苏联的这个关系。所以说这个艾森豪总统所谓的 wedge strategy， 他意思就是说要了解这个中苏基本上有矛盾。所以说刚刚这个陈教授讲说，毛泽东在跟这个赫鲁雪夫见面以后，马上炮打金门，让这个美国方面误以为是赫鲁雪夫认可，但是呢，在某种程度上，说不定也是美国故意这个把这个当时的台海形势
提升，派第7舰队，然后国务卿杜勒斯就讲说，如果你再继续打下去的话，我就用核弹对付，就是说故意的让刺激这个苏联对这个毛泽东炮打金门的不满，这是第2个问题，是不是这个在某种程度上，这个沈教授同不同意？第3个问题就是说庐山会议，庐山会议刚刚沈教授这个没有很深入的跟我们分析，就是说很多人认知就是说在大跃进1960年大跃进失败以后，在庐山会议上毛泽东受到非常非常严厉的批评，然后又后来被，所以说是不是在某种程度上他有一点这个以这个中苏破裂来这个转移这个国内的目标。第一个问题关于这个为什么炮击金门的事儿哈，现在就是没有看到直接的档案文献，就是中共中央在讨论为什么要炮击金门。那么现在我们看到的材料有这么几条线索，大概跟这个有关系，我可以把它摆出来。第一就是军事线索，就从国防部的准备来看，从54年一直就在做这个准备，所以呢到铁路修成、机场建成呢，就水到渠成，它就具备了打的条件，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就是大跃进，搞大跃进的时候，毛呢有一个观点，就认为呢，紧张局势可以促进人们的这个激情，促进大跃进的完成。那么这也是目前这个学界的一个看法，但是也没我说的这些都不是直接证据啊。第3个呢，就是毛要打美国人，就是要在这儿制造一个给美国人制造一个危机，给苏联人看看，因为他执行的是一条完全不同于苏联的外交政策。现在可以如果比较客观的看，有这么3条线索，但是具体哪个占主线，我想恐怕还得等这个档案文献进一步的披露，才能准确的回答这个问题。第二个呢，你说的这个就是美国人这个做法是不是进一步影响了这种中苏关系，是吧？实际情况呢是这样的，因为9月5号呢，赫鲁晓夫就派格鲁米科到中国来了，因为他不知道你为什么要打金门，到底你是想干什么？是想接着打台湾呢，还是要占领金门？你下一步的军事行动是什么？不知道。然后周恩来就跟他谈了，说呀，因为这个关于台海危机这个现在研究的特别多，就过去老是吹牛啊，说这个毛早是这个神机妙算啊，就是故意就是打几炮就不打了。其实不是，开始毛确实想拿下金门，那后来呢，他突然醒悟过这个问题，为什么呢？是因为他得到情报，美国人就逼着蒋介石撤，说你干脆放弃金门马祖，你隔这个海峡多麻烦，你就回守台湾就完了，你把沿海岛屿都让给中共。毛一想，这事儿坏了，你要这么一弄，那可真是2个中国了，所以他干脆不打，我就打而这个围而不攻，是这个打而不登，就光打。他就跟格鲁米科讲了这番话，说你放心，我们就是打炮而已，我们不登陆。当时赫鲁晓夫59年的时候来这也说那你打他干什么呀？毛说打他玩吗？打他让美国人紧张吗？所以实际上9月5号是苏联已经知道中共最后的他就是既不要登陆金门，更不要打台湾，所以他就比较放心。所以美国人说你再打我就打原子弹的时候，赫鲁晓夫第2天说你要敢打原子弹我就打你。美国人一听算了，不打，这事过去了。所以这个就美国人的这个说法，我倒不是认为他直接影响了苏联的决策，而是后来中苏这种交换意见，但是这个并没有把赫鲁晓夫整个这个这种怨气给他打消哈。那最后一个什么来着？对，庐山会议啊，其实有一个误解，庐山会议大家都没有批毛，没有一个人敢说一句话，就是彭德怀不知死活，
因为原来毛上山之前都打了招呼了，就是开个神仙会，大家来讲讲这个各地把指标压下来就完了，所以人家各地谈话也没有过分的说，只是说怎么压指标的问题。但彭德怀一上山呢，提了个这个小资产阶级狂热性啊，就讲到，而且毛你知道他最讨厌人家说他小资产阶级了，啊，他要当就当个大的嘛，咱们就，还弄个小资产阶级，这个跟他当时在北大当图书管理员很有关系，这个就不讲了。所以，实际上呢，在庐山会议这个使毛这个非常反感的是，我觉得哈，是一个他认为彭德怀这种思想呢，不是一个偶尔的反映出来的，是党内很多人都有这种看法，只不过他们都不敢讲。就彭德怀你敢讲，是不是？我要不给你打回去，这不翻了天了？我还能治得了这天下吗？更可恶的是，这赫鲁晓夫也跟他唱，俩人唱一个调子。这是他认为这个问题非常严重，所以你看那个庐山会议的这个就是他叫十中全会决议里头有这么一段话，就党内右倾分子和国外的什么敌对势力勾结，其实这个真没那么回事儿，但是毛就认为他这个警惕性高啊，那个阶级斗争观念非常强烈，他一想就想，哎呦好家伙，莫斯科跟这都勾上了，所以他才这个将错就错，接着这个打击这个右倾，所谓右倾机会主义，59年反右倾嘛，就这么回事，好吧？OK， 看来我们真是有很多问题。我想是不是为了这个给更多的人这个机会，我们把自己的问题也都讲得简短一点，好吧？好呀，陈教授，那我问一下哈，就是您刚才做了一个在这边，在这里呀。这儿呀，就是您刚才做了一个很有趣的、很有意思的一个比较，就是这个外交的方式。这个西方国家呢是重视国家利益，那刚才您讲这个就是社会主义国家，听起来就是大家要争夺一个谁对共产主义教义的这个解释权。以您的这个历史知识，就是说，因为中世纪这个宗教这个是盛行的时候，在外交方面是不是很多也有类似的情况？大家都是在争一个对教义的解释，谁是站在这个真理一边？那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这个大家在外交这个政策方面更重视这个国家利益？那个中世纪的情况呢，我就没有研究，所以不敢妄言。至于这个社会主义国家什么时候开始稍微清醒点了，觉得还有自己的国家利益，是中苏同盟分裂以后，这同盟都不存在了，谁领导谁呀？咱们还是看看自己的个人的利益。基本上在我看来，就是到1969年，中苏打起来了，毛的脑子开始发生变化了，他才知道。原来老那么革命，那哪行啊？北边打俄国人，南边打美国人，那边还一个台湾，这边还一个西藏跟印度打，没完了！你这四处出击，就是69年，中国已经就文革再加上文革这个国内的混乱，就中国已经到了一个崩溃的边缘。如果他再不出个奇招的话来拯救，那共产党真的就完了。那会儿，他已经完全处于世界包围当中。你想，而且中国眼里那会儿没好人了，真的。古巴修正主义，什么朝鲜是修正主义，什么越南也是修正主义，匈牙利就别说了，全是修正主义，就他一个好。所以珍宝岛事件发生了以后呢，毛突然改变了策略，决定跟美国联手。这个时候，其实毛自己，我看他是走出了这个怪圈了。他也知道这没了，你给谁当领导人，都人家全是敌人，你不就你一个是这好的了？你说没有群众了吗？等他走出这个圈以后，但是这是后话了哈，就是这个冷战到了70年代，冷战开始转型，毛呢又想了一招，就领导第三世界。就虽然说都不是社会主义，这穷兄弟嘛，他总得有一帮人跟着。
从跟卡翁达开始搞这个第三世界，哎，这提出三个世界的理论，一直到他死。我想大体上是这么一个过程吧。沈教授，我问你一个简单的问题：你一开始的时候说这个中苏的分歧啊，不是由于政治路线，就是8大路线和20大路线是基本上一致的，这个是在1956年以前。然后在你做结论的时候，你说呢，中苏的分歧主要是2个方面，一个是对外政策，炮击金门；一个是呢对内政策，大跃进人民公社。这2件事情都发生在1958年，也就是说呢，中苏的分歧完全是由于中国共产党在56年到58年2年之间的一个剧烈的变化，是不是可以这样理解？那么你怎么样解释为什么在这2年之内发生这么重大的变化？这个你理解的不错，我就是这意思啊。这个为什么56年以后中共的政策发生了这么大的变化？应该这样讲啊，56年以前，中共采取的8大路线是违背了毛的意志的。毛泽东受了极大的委屈。你知道8大一个最根本的问题是什么？取消了毛泽东思想。这毛泽东思想这几个字是7大提出来的，刘少奇提出来的。不知道为什么是谁提出来的，8大就给从党章里头给删掉了。为什么？就是学了苏共20大，批个人崇拜吗？说你在搞这个毛泽东思想，这不是个人崇拜吗？这是从这个思想上啊，当然我觉得这一点是最刺激毛的这个思想。但是再一个呢，就是这个建设的问题。毛的这个简单说吧，因为这事太复杂，从这个50年一直到53年、55年、56年，毛的就中国党内的这个变化。就是周恩来和刘少奇他们呢是反对这么快进入社会主义的，他们认为呢应该这个有一个比较长时期的过渡。毛泽东呢认为必须尽快进入社会主义，这是个分歧。第二个呢，就是他们认为经济建设应该是搞平衡，就是有计划，就是搞平衡嘛。毛认为呢，这个经济发展不需要什么平衡。这个不平衡能够带动平衡，说我刚上去把其他都带起来，这不有新的平衡出现，他玩了一套辩证法，所以呢，就是55年的时候反冒进的时候下马，这个毛心里是非常不高兴，但是没办法，全党都反对。到56年，苏共20大一开，又去掉毛泽东思想，所以8大的时候，本来8大不是这个议题，不是要搞建设。是毛说的，要继续搞这个大跃进的，那会儿就要搞，那么最后因为苏共20大召开了，全党都比较倾向于这个，所以这么一个这个政策，那这个时候呢，毛基本上接受了党内的这个意见，比如他是不是真的不知道，至少他的讲话当中，他的发言，是这样讲的。后来发生了什么事情呢？就是波匈事件。波匈事件一发生，毛找到了一个根据，这什么问题？这阶级斗争没搞好，原来他是指的是苏联，他跟赫鲁晓夫跟这个哥们尔卡跟这个谁谈这个，后来卡德尔谈的时候，讲了一个根本的问题，就是你们那儿为什么出这么多事儿啊？就是因为你们杀的人太少，是吧？他说我一次镇反我杀几十万，一次肃反又杀几十万，这反革命分子都让我咔嚓嚓了，没了。谁捣乱？没人捣乱了。知识分子我搞了几次运动，从52年这个院系调整到这个批胡绳，不是批这个胡适，批这个武训传、红楼梦，这知识分子全老实了。所以呢，毛就认为你们这个阶级斗争没搞好，你看我这儿搞得好。结果就让说讲话了，你们这知识分子都出来讲话。赫鲁晓夫一再跟他讲说，你不能百花齐放，这毒草怎么能入？我这产还产不及呢，你还让他出来？毛说，你看你不敢，我敢，你看随便说没问题。结果人真的一说，真出问题了，就让他下台，他能受得了吗？这就开始反右。所以毛这个思想，其实他骨子里头啊，他是非常激进的，非常这个就是有一种革命的冲动，
但是受到各种条件的制约的时候，从1954年到1956年，它是比较收敛的。所以那会儿中苏之间的从党的路线、方针、政策都是一致的。但就毛的骨子里头啊，他恐怕存在着一种这个早晚有一天我要翻过过来。那波匈事件给了他这么一个机会，所以从那以后呢，他就开始提出他的路线。这会儿，所以打右派这个事儿呢，制服了全党啊，不光是制服了知识分子，那一巴掌下去，全党全老实了，谁也不敢说什么了。以后大跃进就跟着来了。这个权力的不是这个权力的，走到这个个人崇拜的顶峰，大概是这么一个过程，我觉得。我这有个问题，你刚刚讲的这个社会主义阵营呢，主要是这个意识形态方面，在这个争谁对谁错。可你刚刚在分析这个中苏之间关系，特别是毛泽东跟苏联的领导人这10几年左右的这个前后的关系的话，你分析这条线的时候呢，似乎毛泽东呢是又以国家利益，你看他在所有跟这个斯大林跟这个赫鲁晓夫打交道的时候，实际上他最后利用的都是利用苏联去解决台湾问题。似乎从这个分析线路来讲的话呢，似乎毛泽东的所有指导思想呢都是以国家利益为先。对啊，这个。对，今天上午跟那个在中央大学跟金文涛他们讨论，也争论这个问题，就是从思想史的角度讲，究竟怎么理解民族主义和国家利益的问题啊，和这个意识形态的关系。我说呢，这我就说不出个一二三来，因为我也不是搞思想史的，我也不大懂得那么多，这个就是什么叫民族主义，什么叫这个国家利益。但我想说的一个意思呢是这样子，就是我对民族主义的观察，就是民族主义的本质啊，只在老百姓当中，就是这种情绪，比如现在反日啊，其实是什么？是老百姓，政客，一个政治家只是在利用这种民族主义情绪。所以你说毛泽东有多少民族主义，这个我不敢讲，但是他充分的利用了民族主义，这个我敢讲，这是我的这个理解。而且我从来不认为一个这个激昂慷慨的这个民族主义者能当国家领袖，那他还不够格。沈教授，我这里有一个问题，因为你刚才讲的中苏分裂，基本上是从1958年后期到60年代前期这段时间，那个是一个政治的背景。那么当时的经济背景是从58年后期到61年，整一个3年的大饥荒，大约有3000多万人，至少3000多万人饿死。那么我希望就是你可不可以跟我们解释一下，在你看到这些史料当中，那些国家最高层的那些人物，他真的只关心那些政治吗？这些人民的生命，那些民生在他的那个决策当中占有什么样一个地位？这个我只能谈我看到的东西，就我看到的档案文献里头啊，从来没有谈过，就是刚才你说的对中国的这个什么死这么多人呐，或者怎么惨状啊这些。另外，我觉得这个也是比较符合历史实际的，因为当时你别说这个外国领导人不知道，你中国人有多少知道的？我们不是现在才知道说大跃进不是这个58年到59年到61年死了几千万人，当时谁知道？就算你知道，谁敢说？所以我觉得当时外国领导人没有谈到这个问题并不奇怪，可能他们真的就不知道，真的还是觉得一片这个阳光呢。包括中国领导人，我现在也看过一些材料，你说他们都高高在上，谁究竟知道下边发生了什么？有些人知道，他说的话还未必有人信。这个材料其实非常多，你去看看当时曾希圣怎么搞这个安徽的问题，那就全都给隐瞒下来了，都给压下来，根本就不往上报，所以那是
那会儿这个中共的统治有点失控，就是大家都是报喜不报忧，哎，就像那个大跃进的时候报高产一样，那会儿就这个死人的事从来就不往上报，这都是后来搞历史这帮历史学家是撑的，把这事全给抖了出来了。沈教授您好，我想问一下，当在那个就是中苏开始分裂之前，就苏联希望在中国拥有一个优良的海港、军港，但是中国就拒绝了，这是什么原因呢？他当时关系很好。我刚才讲了，其实毛对这个给苏共提供一个港口的问题呢，其实他没有反对，他不是说，你看他这个联合舰队，这个长波电台，这个不是这么提出来的，是你出钱还是我出钱的问题，他从来没有说，不让苏联人用，他讲说我出了钱，那个文件上这么写的，就中国出钱，双方共同使用，哎。所以这个问题呢，不是像人们后来说的，说他坚决反对，在中国建立一个港口，而且就当时我看，当时毛那个状况，和那个斯大林那会儿非要霸占旅顺港，这个不放，毛这个就是一心想往回夺，已经完全不一样了状况，因为我跟你讲。这个刚才我讲了毛泽东见斯大林的情况，你知道毛泽东跟赫鲁晓夫这个完全不一样。赫鲁晓夫毛是这么看的，啊，又没经验啊，这个又不懂事儿，一个农民的儿子啊，这个不行。他是农民儿子，那不一样啊。我给你举个例子啊，这个他跟赫鲁晓夫俩人吃饭，在那吃饭呢。赫鲁晓夫这个人呢，就是情绪一来呀，特激动啊，他就给毛讲啊，说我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我在南方集团军当这个总政治部主任，然后我指挥了保卫列宁斯大林格勒的战役，哇，就毛就在那门头吃，心想我这个100万大军我都指挥了，你还弄个，结果吃完了，毛一放筷子，赫鲁晓夫正说到兴头上，毛说，赫鲁晓夫同志啊，说我的饭都吃完了，你这南方的故事有完没完了？你说领导人之间哪里有这样？他不就当个孙子似的？58年，赫鲁晓夫去的时候，毛怎么在卧室会见，穿个睡衣，往床上一躺，赫鲁晓夫进来，俩人谈说着一脱衣服，咚，跳游泳池里去了。还让赫鲁晓夫说：“赫鲁晓夫，你下来游泳。”赫鲁晓夫说：“我不会啊。”他就在里头游，赫鲁晓夫就在岸上跟着走。你说这哪是两个，就完全是不把赫鲁晓夫放在眼里。这赫鲁晓夫回去气得不得了，就他这个心态已经完全不对，他没有想到赫鲁晓夫会这么着强硬的站出来反对，所以我想这个是后来对毛这人是这个很这个就是情绪化的一个人，而且你知道共产党国家当中啊，因为他是领袖外交，他不是这个民主的决策。他没这个程序，所以就是一拍脑袋，一人说了算。我那天在美国开会的时候，这个基辛格讲说啊，他到中国跟这个就是中美关系恢复怎么样？我说诧异，我有一点你不知道，其实呢很偶然，中美要恢复关系，这是个大的战略，但是怎么能启动这件事儿，是个很巧妙的事情。那么大家都知道乒乓外交是吧？什么小球挑动大球，但你知道这事怎么来的吗？我跟你讲啊，那天啊，毛吃了安眠药，睡觉。突然这会儿外交部来电，说这个名古屋比赛结束，美国代表团要到中国顺路访问，行不行？然后顺着迷迷糊糊，这哪行？不行，给打发走了。过了一会儿醒了。说是刚才外交部是不是来人了？快把这事跟他一说，他一拍脑袋，哪行啊？赶快让他们回来！你试想，他这药再多吃一点分量，多吃半片，人那飞机就飞回去了，这不这机会是不是就错过了？所以在共产党外交当中，它确实有很多偶然性的因素。那如果这样的，那中美大趋势当然是要
这个缓和，但是那就不知道推到哪年去了。你再什么时候来个乒乓外交就很难讲，这就是历史。教授，我想问你一个，就是中苏有没有讨论过关于尼布楚条约、关于库页岛内150万公顷的领土问题？哎，这事儿啊，咱们就哪儿说哪儿了啊。因为现在呢，中俄这个条约签订以后呢，引出了很多麻烦。我不搞现状研究，所以我也不对现状，特别在这种场合做什么评论。这私下如果今晚吃饭，我可以跟你聊聊。你要说以前有什么事儿，这我可以说，因为我研究这段了。1964年的时候，这个苏联代表团，因为中苏边界啊，我是考察过这个事儿。50年代，我给你讲个大体的情况是什么呢？是有边无界，有界无防。那会儿我专门到新疆，我沿着那个中苏边界走了一圈，我发现哇，这个那会儿中苏之间根本就没界。说这个特别在新疆那一带哈，说冬天咱们放牧，哗，就全到中国这边来，夏天哇就全去苏联那边。一个呢是本来就是荒无人烟的地方，就是没什么。第二个呢，中苏都是兄弟嘛，都是朋友，你的就是我的，我的就是你的，基本上这么一个观念。一直到60年代，那中国呢成立这个边界考察委员会是1958年。那会儿呢，因为中国的边界是个大问题，中国像中华这个帝国呀，它原来就没有边界的概念。这他认为全球就是一个，我就是中心嘛，这全是我的，只不过有我直接管辖的和我间接管辖的，只不过这个概念，所以它没有个边界的概念。你说中国跟越南没边界，跟印度没边界，跟巴基斯坦没边界，跟俄国没边，都没边界。那么后来历史形成了，慢慢的，就是这个现代国家出现了，但人家现代国家出现，这皇上还坐着，还不知道大清帝国究竟在哪儿呢。哎，那么中苏这个问题呢？这个到60年代开始出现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就是报告就不断出来了，就是双方越境的问题啊等等。这会儿中国成立这个边界委员会。那么到了60年、62年的时候，这个边界冲突事件就不断发生，双方都提出来要谈这个问题了。啊，那会儿你不知道，就是中国就一直在讲这个尼布楚条约，这个报纸上是这么说了，就沙俄侵华。是什么什么这个江东64屯怎么样？但是中国当时有一个声明是这么讲的，说呀，我们这么讲并不是要回这些土地，而只是让你承认这是不平等条约，你只要承认这是不平等条约就够了。这当时中国的一个态度。那苏联呢就认为呢，说我要让我承认这个，那你背后的意思不是哪天你说要你就要吗？不行。就因为这个，就一直就谈不下来。后来64年呢，这个谁啊？苏联代表团就边界代表团来的时候，中国这边是周恩来主持的。但是周恩来就想了一个，就是干脆这样，咱们先不谈原则问题，就是你这是不是不平等条约和你是不是承认这是不平等条约这个事儿，咱们 pass 过去，啊，咱们先谈具体问题。哪条珍宝岛有争议，咱们谈珍宝岛，啊，巴里恰岛有争议，咱们谈巴里恰岛。哎，这一下就解决了，这个谈判就接着往下谈，最后谈的结果就跟现在签的条约几乎是一样的。啊，什么主航道啊，什么珍宝岛给谁了，什么黑沙岛什么什么，都谈好了。这苏联代表团挺高兴，人北戴河游泳去了。周恩来就把这一上报，这毛就不干了。毛也不说你们谈的怎么样，他第二天召见这个日本社会党议员佐佐木根三，跟佐佐木根三说了这么一番话，说啊，这个我跟苏联人还有一笔账没算呢，说他们侵占了我150万平方公里，我还没向他要呢，什么时候要我还没想好。这话一传出，第二天日本就登报了，一登报赫鲁晓夫就翻了。什么意思？我们这昨天刚谈完，你今天你就提出要150万平方公里。
其实毛就是不想让中苏把这个边界问题解决，因为中苏解决了边界问题，他就没有双方没有这种矛盾了嘛，没有这种民族利益冲突，哎，他就制造不了紧张了。所以我个人认为，当然他也没告诉我，但是我这么分析，他是有意的跟这个佐佐木耕三说这番话，整个把这个局就给搅了。所以从那以后呢，中苏就再没有谈边界问题，一直到90年。沈教授能不能评论一下在这里这个中苏分裂对中国经济科技的进步影响有多大？这个事儿分这个两方面来说哈。一个呢就是就生产本身而言，一个呢是就中国的经济体制而言。当然，因为你经济体制问题也直接影响到这个生产力的发展但是毕竟还是有区别的。那么从这个苏联撤退专家这件事儿，对中国的影响确实是很大的因为当时我做一个统计，这个下马了多少项目，然后这3000多个专家回国以后，中国很多都这个停滞了，也不能说呢这件事儿跟后来这个中国的经济困难没有什么关系但是造成这个经济困难主要原因我看不在这里，主要是农业的问题，因为农业造成了整个供应业的紧张，供应业的紧张造成了制造业的紧张，这样进入了一个恶性循环，到62年这60年收不住出的事儿。那么所以这个苏联撤退专家呢对中国的工业影响主要在哪儿呢？在重工业，因为苏联帮着中国搞了156项，到后来250就90多项都是重工业，说你少生点炮，少生产点这个什么这个重工业机床什么的，其实对这个整个国民经济生活水平的影响不是很大这是我一个基本的估计。那么第二个估计呢，就是苏联专家的撤退对中国的经济体制的影响，我个人认为呢，相反还是有好处的。因为中国呢一直说自己是这个计划经济，实际上如果你到苏联去看一看，你就明白什么叫计划经济。那苏联从这个4·5计划开始，就是战后恢复计划到5·5计划到6·5计划7·5计划，谁敢动那就是法律，你改一个字你就进监狱。中国嘿呦就没5年计划，你看第一个5年计划苏联人帮着建的，什么时候出来的？3年过去了，那5年计划才出来。第二个5年计划就没有，那中国说我们自己制定，结果就碰上大跃进了，就今儿这么改，明儿这么改，到57年了，这个都完成了，这计划纲要也没出来。第三个5年计划呢，让毛泽东整个给铲了，因为原来呢他是调整巩固充实提高嘛，以后就要搞这个就是提高人民生活水平，刚把计划大纲都做出来，纪委刚交，毛提出来不对，要改，说这个还是以战争为主要搞战备，所以要加强重工业，又改变了。然后就到了文化大革命，你说哪有什么正经的计划经济？没有。那么反过来看，也正是因为这样呢，到改革开放的时候，中国这个比较好掉头。你像苏联，它为什么这么惨呢？它就调不过来了这头，整个这船，你说苏联一解体，这问题大的了简单弄个洗衣机吧，说这机身呢在莫斯科生产。那里头的机芯乌克兰的，现在这另一个国家了，你得进口，就类似这样的问题多了去了。所以你说是怎么个影响，就得我想恐怕是这么一个比较复杂的关系吧。好，我们再问最后一个问题，好不好？好，沈教授，非常感谢，非常有幸聆听您今天的精彩的讲演。我的问题有2个。第一个就是
是中国和1962年中国和印度的边界冲突的时候，当时赫鲁晓夫的态度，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中国和俄罗斯两个民族，他们有自己应该来讲各有非常鲜明的民族性格。我了解不太多，但是体会就是什么时候中国和俄国就是对中国非常亲密的时候，我们中国就要吃亏。这以史为鉴，就是我们读历史可能要看将来。您看，按这种趋势发展下去，就是我们中国和俄罗斯在20年内以后的这个外交这个关系和格局会有什么样的发展和变化？谢谢。第一个问题是什么？印度讲的太多了，我这个脑子有点忘了。是1962年中印对，赫鲁晓夫他的态度。中印冲突呢，大体上是这样的啊，就是它是54年这个事儿出来的，其实主要是达赖逃跑。达赖逃跑呢，中国呢当时毛呢就是很棘手，其实呢一直跟踪着达赖，说抓了他就抓他，说打死他就打死他，但是毛都没干。当时呢，很多人包括苏联人都跟他讲说不能放他走，说这一放走你就控制不住。但是毛呢，当时让他走，我看他能闹出天去。走了，真的后患无穷就，因为他毛当时没有想到这种宗教的这个势力影响会这么大，后来就警告印度说你不能收留他。但你说印度它也是个这个佛教的国家，它怎么能不收留呢？这事儿中印就接了梁子啊。那么中印边界呢，其实呢我都说了，这跟哪个国家都没边界，都有问题。它问题就是咱俩好的时候这都不是个事儿，稍有问题都拿这说事儿，那么当时呢，就是毛呢是曾经指望，就是中苏发生冲突的时候，中印发生冲突，苏联呢应该支持我，这是检验你是不是社会主义国家的一个标准。为什么呢？因为我是社会主义国家，他是资本主义国家，甭管怎么着，理都在我这儿，你得支持我。但赫鲁晓夫，这是第一次中印冲突的时候，他没有支持他。这个毛呢就很不高兴，双方这个后来论战的时候，很大的这个分量都是讲这个事儿。那么到第二次，就是62年10月那次，其实赫鲁晓夫他自己遇的麻烦了，就是古巴导弹危机。结果他在古巴那边谈的时候，谈的最紧张的时候，他发表一声明，就支持中国对印度的这个什么动武。他实指望呢是你毛泽东呢，也回敬我一下，但支持我一下我在古巴这件事上的做法。结果中国呢说苏联你先是这个冒险主义，然后是投降主义。这赫鲁晓夫一肚子气，说你这，对吧？他也不支持他了。所以在这个苏联在印度问题上就有那么一次，就那么一段表示支持中国，是因为他想换取中国支持，在这个古巴导弹危机上支持他，大概就是这么一个过程。那么很多人呢曾经把这两件事作为中苏分裂的一个根本原因，我认为不是，就是它实际上到了后期，就是有它没它，中国这个中苏已经不可能分裂了，不可能和好了。至于你说第二个问题，这个非常遗憾，我跟你说了，我呢也不搞未来学，我也不研究现状，所以我也没法估计这个中俄今后的走向。所以我如果要说的话，就不是个学者说的，老百姓，那么咱们找个机会再谈啊。我相信大家其实还是有很多的问题。不过我有一个感觉，我觉得这个讲演如果非常的精彩的话，时间就显得过得比较快一点，所以我从来不敢做演讲，大家都会说时间过得太慢了。不过这样沈教授要休息一下，所以我建议我们再次感谢沈教授给我们做的精彩的演讲。